这一段就漂亮，我们决定在钓这一段了。找地方放包包，而且这边有木头了，这边有木头了，你只要一小块平坦的地方就可以了。这块木头，一小块平坦的地方就可以开始今天的。 今天哎呀卡脚卡住，今天的一切流程啊。今天走的时间，哦，这里好多木头，不错。走的时间超乎预期的久，今天走太久了。这一块是不是平的？哎，哦，不错不错。 漂亮哦，那还有一池一池的，差不多了，今天是到这里了，应该走了一个多小时。我刚刚爬上去上面了，他跟我说上面很漂亮啊，叫我上去，所以不钓了，大概钓10分钟，蛮咬的啦。这鱼很多啦，上面那一段看起来比较平啊。 比较适合中午烤肉，所以收一收上去了。收啊，爬上来了，爬上来瀑布了。他说上面比较好啊，较水较平，够树枝，树枝才好烤肉。礼拜，所以我就确定过完。哎哎 本来是没有要上来的，既然上面比较漂亮，就来上面。哎呦，这是要哪爬？哎呦喂！哇，真吓爬！ 哎，我呢，小等哈，耶，终于到了，平平所在。 淡泊树枝，好像好像比较小条哎，真的是哈、哦，看起来都没什么树枝啊，只有刚刚那边有，中了、啊，这池很漂亮哦，躲在这个没有太阳的地方钓，看。 光这一池就应该很不错了，这是有20几了，22、23了。哎哎哎哎，礼拜呀，一来就有了，大概22左右吧，中了。 差不多也是21、21哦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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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，差点让它冲进去那个洞，亏你！哎，这只比较小啦，大概20啊，公的不过蛮有力的，中了，这个洞很漂亮啊。 哇哇哇！树太多了，挖地呢缺氧了，大概都20左右。